从2003年至今，林俊杰已在华语音乐的舞台上走过了整整15年的时光，由乐坛新生成长为如今无可替代的乐坛天王。4月10日晚，林俊杰通过微博纪念出道15年，并讲述英文名的由来，写道：我的英文名其实叫 Wen， 但出道之前因为觉得这个名字比较难念，比较难记得住，公司希望帮我取一个更好记的艺名 Jen。还记得当时的我是个不敢向老师们说不的人，但我认为因为名字这种事是一辈子的，怎么念都觉得不太适合自己，我拒绝了。我希望自己的艺名可以是真实的，后来想到了在服兵役时军服上绣上的名字是 JJ 林。于是15年前的今天4月10号， JJ 林俊杰正式透过第一张专辑《月行者》出道了。最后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关注，不忘初心，称谢谢这些年来所有记住 JJ 的朋友，希望往后的日子依然保持住当年对于纯粹的坚持，15年我继续。网友纷纷留言祝福称陪你继续下一个15年，感恩你的音乐真的给了太多太多的鼓舞，太多太多的激励，下一个路口继续走吧，出道15年青涩的你已经成王。